主人不好了，七宝精神病了。小园子，你怎么可以骂哥哥呢？我没有骂他，我说的是真的。他总是幻想你已经死了。什么？哥哥这样我好害怕呀，妈妈抱抱。别怕，这样你先稳住七宝，我去联系医生。好。哥哥快尝尝，这是主人刚买的猫粮。别吃了，都过期了。怎么可能？这是主人刚买回来的。你总提它干什么？接受现实不好吗？该接受现实的是你，有病也不要放弃治疗啊！我和主人不会嫌弃你的。有病的是你，不是我。你骗人！唉，是我在骗你，还是你自己在骗自己？主人，你看哥哥欺负我。这个家现在哪还有主人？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他已经死了。主人就在卧室打电话，我带你去看。咦，主人什么时候出去的？他不是出去了，而是一直都没有回来。